在正题之前再次声明一下，哲学是纯粹的思维活动，它追求的是一种纯粹的先验逻辑，是应然不是实然，它不关注应用也不关注立场，它只关注逻辑的自洽和正当，所以那些看立场讲实用的网友可以略过本期视频。因为不管是挺俄还是挺乌，立场先行的唯一结果就是炒成一锅粥，因为立场预设了价值，导致和逻辑绝缘。但正义不是构建在立场之上，而是构建在逻辑之上，只有坚定了逻辑才可以保持始终如一，才不会把自己搞成精分。好，我们开始正文。如果我们把苹果制裁俄罗斯的案例推导到一个极端，苹果卖的不是手机，而是导弹。当苹果卖出了这些导弹后，购买者准备用导弹毁灭世界，那么这个时候苹果怎么做才是正义的？我们用这种极端推理把苹果置入一种两难，一边是契约，它源于人的自由意志，一个人要为自己的自由意志买单，自己签的约，自己卖的货，含着泪也要遵守；而另一边源于终极正义，人类的文明和人的生命。如果苹果被放到这个极端两难做选择，它应该如何选择才是正义的呢？当然，现实中这个极端案例不会出现选择困难，因为绝大多数人会选择违约而去拯救文明。如果我面临苹果这样的选择的时候，我也会选择违约而去完成对文明的救赎。如果这个场景太极端，那我们就柔和一点，比如瑞士银行在二战中遵守了契约，保持了中立，但实际上对纳粹财富起到了转移和保护的作用。那么如果用正义论来看，瑞士银行正义吗？多数人会认为瑞士银行这么做是不正义的，因为他们遵守了契约，而导致纳粹有钱维持了这场战争，造成了更多人的死亡。好，那我们假设瑞士银行做了这样的选择，他违反了契约，把纳粹的钱交给了同盟国，纳粹没钱一早就歇菜。那么在下一次战争中呢，瑞士银行应该如何做选择？判断正义与否的责任是不是从此交给了瑞士银行？如果瑞士银行认为某个国家的财富是正义的，那么就遵守契约。如果他认为某个国家的财富是不正义的，那么是不是就可以光明正大收缴别人的财富呢？我们继续向下推演，如果你去银行存钱，银行可以随时以财产来源不明的原因收缴了你的财产，请问这是正义吗？如果你购买了一辆汽车，汽车厂商认为你可能会用这辆车去偷东西，而可以违背契约切断你汽车的电路，那么这是正义的吗？如果你购买了某款软件，商家认为你可能用软件去看了某种不该看的片子，而禁止你使用，这又是正义的吗？你是不是越来越认为这越来越不正义？商家这么做纯粹就是耍流氓。为什么在同样的逻辑关系中，你认为苹果违约就是正义的呢？有人说，你前面不是也说了，符合自然法的战争正义原则吗？为了一场正义的战争，我们可以通过非正义的手段去实现它。那么问题来了，基于自然法的战争正义性，为什么在同样是自然法的契约正义性之下呢？如果为了一场战争的正义你可以违反契约，那么是不是也可以为了一场正义的战争去牺牲其他国家无辜的平民呢？如果为了正义的战争可以牺牲无辜的平民，那么牺牲多少合适呢？如果可以牺牲无辜的平民，那么这场原本正义的战争还存在正义性吗？这怎么越来越像电车难题？还有一个问题是，正义的标准是什么？应该由谁来判断？更重要的一个问题是，通过违反契约这种非正义的手段，可以实现正义的目的吗？小时候看港片，我时常疑惑，明明一个无恶不作的坏人，为什么总是因为没有证据而被当庭释放？为什么警察对坏人恨得牙根痒痒，却还要请他喝咖啡？为什么不暴揍一顿打出翔，让他老老实实交代了问题？长大了之后才知道，那些对坏人的权利，对流氓的容忍，其实并不是为了保护坏人，而是为了当那些无辜者被置于同样的境遇下，他们不被同样的手段侵害，这是正义必须付出的代价。邪恶讲目的，而正义讲规则。邪恶不择一切手段，而正义只能用正义的手段。所以正义之所以是崇高的、伟大的，因为和邪恶比，它往往要付出更多的代价，抛洒更多的热血，有着更高的道德要求。正义的手段绝不是同情流氓，而是为了保护更多的普通人，让所有无辜的人不会遭受非正义的对待。
如果银行看谁不顺眼就可以没收谁的财产，那真是洛克的棺材板都压不住了。只有通过正义的手段所实现的结果才是真正的正义。所以警察不可以通过刑讯逼供去收拾坏人，而只能老老实实去找证据。商家不能通过违约去缔造正义，而只能遵守契约。同盟国不能通过屠戮平民去削弱纳粹，而只能用血肉之躯挺进柏林。这才是正义的伟大，也是正义的代价。